奥运的铜牌全痛，痛上32岁才回归拳击场上的徐嘉阳。你以前都这样就赢了呢，这样就赢了呢。我是徐嘉阳，我想要训练，目标是打奥运。以后不要去水队杭找我爸，钱我会准时还。这件事对学校名誉影响非常严重。学校该怎么处理，就请怎么处理。 做的选择都要付出代价的。当初你为什么为了钱放弃奥运资格赛？请教练再给我一次机会。10年前的事啦，隔壁有那个空中瑜伽，我帮你报名。速度，你这烧鸟是在跳舞啊？老公初选都比你快。他变得跟以前很不一样。看着我，钱闪烁，注意 timing， 相信你自己。你这拳馆根本没有可以带我的教练。我现在是看在你跟我妈是老赛的份上，可不可以请你认真一点？你的黄金体能旗已经过了，你可不可以帮我找回我10年前的样子？打拳也不能当饭吃。打拳是唯一一个我觉得我有天赋可以做好的事情。回去休息点好了，这10年来你发生什么事？我会继续练，一直练。 因为你在我身边，在擂台上，后退是为了下一秒的前进。我知道不会赢，但是我也没有想过要输。